哇塞，这看起来也太好吃了吧！我记得我家里面好像有，来找找看。终于找到了，我们开始吃吧。大家好，我是猪妞，今天猪妞第一次吃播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吃播。这个芝士火鸡面又香又辣，非常好吃。再搭配着这个芝士，真的太好吃了。今天吃播就到这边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